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修一台 Braston 的那个 CD 唱盘，我们开始吧。这是一个网络网友跟我联络之后，他说他想要修这台 Braston 的这个 CD 盘 CD， 那他自己买了这个雷射头。他自己在这是哪里呀？反正他就自己买了这个雷射头，他希望我们帮他代工，帮他换上去。那平常坦白说，我平常是不太会去做这种事情，只是既然答应人家了，那我们就打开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先来试一下它的机器功能正不正常，是不是真的读不到片子？看一下咯。开机，哟，去，好，我们拆上盖来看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上盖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等一下把这个片盘整个拆下来，那就可以直接换雷射头。好，那个片盘部分我们卸下来了。那卸下来之后，我们等一下就给它换雷射头，然后我们先把主机放旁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换它的这颗雷射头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那个旧的已经卸下来了。这个是它原来旧的，上面有一些那个固定的胶。好，我们把它卸下来。卸下来之后，我们要换它这个，它从国外寄来的东西。那我觉得这个应该也是用过的啦，它这个拼角上面都还有那个焊锡在上面。我们装上去试试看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再把它线给它焊回去。
我们把它的头装上去了，装上去之后，我刚刚在试的时候，重复试了大概5、6遍。后来我发现这个头其实我不晓得这个头部分是不是好的。我发现它的那个机械齿轮的部分呢，其实是有问题的。那我刚刚把它移过来，就是这是原本旧的上面那一颗的。它的那一颗跟这颗新的这个头呢，我把它的机械齿轮这个大盘齿轮这个部分，我把它移过来，它才能够移动，它才能这样子移动。就是电表要这样子可以移动的状态，它就应该是可以反复操作的状态。哦，这样就很顺。哦，这样就很顺。啊，移到这边来。那移到这边来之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微动开关，就会成短路的状态，表示它有sensor到定位点。但是我把旧的这颗的马达移过来，这颗大盘子移过来，就是原本这颗大盘子，这颗齿轮的大盘子，原本是在这个上面的。那我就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我把它移过来之后，它就变不太能动了。好，你看它就有点秀抖，就一直成短路的状态。它似乎马达的部分、齿轮的部分卡住了。好，你看，它就一直成那个低阻抗的状态，就是我们把它移到最前面来。所以，因为这样子，我就有一点担心，这个头到底是好的还是坏的。好，你看哦，我们把它推到最前面来，你看它走到这边就停掉了，就一直成短路的状态，它就一直过不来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要用小电流给它拉回去，也拉不回去了。这个时候你就必须把它推到最前面来。后来我发现是这个大盘子造成的，我把这个大盘子移到这个新盘子，这个新的盘子上面去，它就正常了，它就可以很顺利的前后推。它就可以很顺利的前后推。但是如果是原本上面那一颗，就是我现在装在这个上面的这一颗，它就跑不动了。希望单纯只是这样子的问题。我觉得这颗应该可能也是运气好的话，可能是淘汰品啊。那如果运气不好的话，可能就倒霉了。这个不晓得又是哪里来的骗钱的玩意儿。这种在网络上很多啊，所以千万不要相信什么外面有人在卖新的雷射头，绝对没有这种事情，胡说八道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最后再来确认一下它的这些开关的定位正不正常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马达的，好，马达移动就这样子就很正常。然后我把它推到最前面来，那这一组开关就应该会短路的状态。好，这组开关就短路的状态。啊，这颗是这个中间这一组马达的。好，中间是这一组马达的，这个会转的这一组马达的。好，希望它的头是好的。好，它的马达部分这样子旋转也是正常的。好了，我们希望这颗头是好的啦。哦，要不然真的是搞了半天做白工啊。这就是我做维修这么多年哦，我真的不喜欢用别人带来的东西，就是
那个真的是10个有9个都是骗人的，都是假的，要不然就是有一些妈不晓得哪里来的一些怪东西。好，我们再把这个头再给它锁回去。这个也是用过的啦，你看，你可以看哈，这个上面都有齿痕，都有压接的痕迹，都有齿痕。这个不知道是好的还是坏的嘞，那没办法了，装上去试试看吧。这个弄得好像真的一样，他妈几乎都是骗人的。好，我们其他的部分通通给它锁回去了。希望是好的啦。好，装起来。这个是根本就是坏的。好，我们把它装一半回去了。我们先把片子拿起来。好，这块是在这边的，我们晚一点再装。然后把片盘推回去。好了，先给它锁回去好了。好，卡回去，啊，顺很多。OK， 然后刚刚你也看到片子前面它有一点卡住的现象，搞了半天应该是这个片盘没有装准啊，装的歪歪的，有一边角没进去，所以才会出片的时候秀抖的。好了，希望是好的啦。好，开机。哟，会转一下哦。开门。好，这样子就很顺。关门，关门，哎，不错，哎，会转，哎，运气不错，有在读了，啊，运气不错。希望它可以唱久一点。好，这一次运气还不错，只有一点点小小的这个小 trouble， 那我们很顺利的把它排除了。就是果然也就是送来的东西其实是有问题的啦。那运气好是雷射头的部分没有坏，只有一个小 trouble， 就是那个大盘子的部分。好，这个是它原来旧的。好，运气还不错，就是头的部分没有坏，那只是这个中间这个大盘子，这个
这个雷射头驱动的这颗没有坏，所以运气好，就是送来他那个寄来的这一颗。那片盘的部分也没有坏，所以也运行很好。只有这一颗有一点变形，有一点问题，所以我们把原本的那一颗，这个旧的这一颗，把它移到这个寄来这颗新的雷射头上面就解决了。好吧，那我们先这样子看看，听个几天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我们就交机。好，这一期我们就到这边结束。好，如果您对音响系统，或者是你的 CD 唱片、唱盘，或者是你的音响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都欢迎你的你的留言，或者也更感谢你的订阅。我们下一期见，再见，拜拜。